其实在年初那会儿就已经看到原子核家出这个小蛇啪啪的小青小白这个产品了，然后的话它相当于是之前蛇年小蛇啪啪的一个换色产品，这次采用的是这么一个礼盒的包装，你打开过后，然后有一个大开窗，里面的放在里面还加了一些配件。从上面看的话，这个地方还是很漂亮的一个 UI 设计。它这个盒子我平时常提到啊，侧面、下面这边包括背面。他家的 UI 设计我是觉得很可爱，并且是有自己的风格的。打开的话，首先是一个说明书，然后2个限定的卡片，这个是每一个产品都有。然后再来看一下主体啊，这边是它的一个水面的特效键，右上角一个专属小白的一个小伞，然后再有小青的一把剑，然后其他批次的荷花、荷叶，然后发髻，还有2个团扇，它都是进行配套的，有一对。下面就是原子核，上面就是小青和小白。这边拿出之前出过的一个啪啪，这边可以看到它们基本是一个铜模换色的产品，然后身上的花纹各有不同。这边以小白为例的话，比如说额头、头顶，然后眼睛部位的一个换色，像眼睛这个地方两边的这个流苏，它是一个配件，是可以拔下来的，然后在腹部，然后直接下来一些多出的 logo 或者一些换色。金属键的话，这些是有保留的，摸的话还是很凉的一个感觉。到背后透明键的运用，然后到一些玩法上面的保留，比如说在原本啪啪身上这边存在一个东西啊，就是它牙齿和眼睛，它是能联动的，你只需要把这个眼睛往前扒的时候，牙齿就会弹出来，然后稍微调整一下。比如下巴位置往下拨这个轮，它的舌信会吐出来，然后再到背后这个连接键的3个同步，再换到这次小白小青这边，它也是有保留的，往上进行抬就起来了，然后再到下巴这儿的一个舌信子吐出来，一个非常漂亮的粉色透明键啊。但是问题在哪儿呢？这次小青和小白它眼睛是做的很好看的，它没有采用之前像这个啪啪这种眼睛做一个镂空，你方便拿手去抠它。而这次的话是采用移印的效果，把它们眼睛做得很好看，很漂亮的一个大蛇眼睛。但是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你在玩它的时候，比如说我要让它牙出来，我是不好去盘它，我要用力的话往前去抠这儿，然后有可能对漆面造成一个影响。所以我建议是，如果你玩的话去掰它的牙齿，把这牙齿往前掰出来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眼睛它是有联动的。这样有联动，咱们眼睛可以带动牙，那牙也可以去带动眼睛这么一个形式。然后在其他玩法方面基本都保持一致的。但是眼睛这个地方的调教，估计这一次因为一个结构的问题，所以还是偏紧了一些。大家玩的时候的话还是注意一些，其他地方基本没什么变化。然后来说一下形体的问题，这边耳朵上面的这个流苏是一个软胶件，这边卡死的可以进行一个搭载，卡这个地方。换到啪啪这边来的话，也是可以进行一个同位面的搭载，只是你装上去过后有些很小清新，然后变得很泼辣的感觉，然后加上去。其次看一下其他的配件啊，刚刚有提到在配件当中，除了这个伞是小白的，然后剑是小青的，它们同样都是有2个团扇，然后2个发髻，这边的话也有莲花和一个荷叶的一个表象，这个是配合它这对水池特效键，然后进行拼装把玩的，一会儿再进行展示。首先是这把小伞，因为它背面是有一个孔洞，这边可以找它身上任意一个地方合适的去进行穿插，但是我没找到一个握实它的东西。像小青的剑这边的话，它还是给了一个替换键。这个伞的话，如果你让我来玩可能会这么去操作，或者是在它立定的时候放在旁边做一个小装饰品。然后再来到青蛇这边的这把剑的话，它的剑的一个花纹走向，甚至后面还有一个小流苏，看起来还是很可爱的一个画风。它正确的一个把玩方式可以看到，在它的背后这个位置是可以将这个插销给插进去，可以把它背在这个小青的背后，看起来还是挺帅气的一个样子。其次是这个团扇通过腹部前面这儿的插孔可以进行插拔进去，然后同时在装饰性的情况下也可以起到一个立定的作用，能让它在这儿起到一个支撑作用，然后摆得更齐。比如像啪啪或者小白，在平时你不动它的时候，其实它这个稳定性是有的，靠尾巴后面一个盘状的稳定性。如果再多一个东西的话，它会立得更稳一些。你看他们的设计方面，其实之前铜模，你看在这个位置，你要让啪啪去拿这个小扇子，它也能拿起来。所以这个它的配件是相对通用的。然后再来的这个发髻可以看到前面有2个插孔，这边的安装方法是需要把后面这个鳞片第一半先取起来，然后2个插孔直接对着这个位置安装进去。
它安装的性质还是很稳固的，包括流苏，然后发髻，还有小扇子啊，已经拿过来了。它装起来过后，给人效果很稳实，它不会说中途掉这么一个情况。两个小蛇的话都可以对这个配件进行互相替换，或者和啪啪进行一个共用的关系。然后再来到这个地台啊，地台它都是3×3的一个六边形的一个造型，互相之间呢可以进行卡扣，然后连接。这边总共给到是8块连接件，不管你是扭出一个中空，还是怎样的一个玩法，你哪怕中间是留出一个特别大的缺口，然后再进行把玩都是没问题的。这边给到的一个荷花和这个荷叶它的一个搭配，这个放在上面也可以和它们进行一些交替的玩法。比如说这个时候把小白给放进来，你找一个，当然我这个背景很黑啊，你找一个比较干净的背景然后放上去，其他的也是给到一个氛围和场景的玩法。它可以没有，但是它给了，我觉得这个地方非常人性化我还是很喜欢的。然后来个微距啊，这边我这一次要提一下，他家这次的漆面其实做的是非常不错的一个表现。像之前有出现过我有批评过他家漆面啊，然后成像是为什么会造成那个样子，我也说过，因为合金件 ABS PVC 它不同的材料它吃漆的状况不一样，像这些它是灰尘，然后到这个位置是合金件，之前有出现过一些积漆或者掉漆磕碰的情况，这一次的把握就相对较好。然后再来到腹部的话，这次可以看到它漆面是很整洁的，并且它这一次的遗印和表面的一个光泽状况表现得很好。白色这边可以看到它这个哑光漆，然后到边上边缘这个地方，它就是一个亮光，像这儿大家可以看到我灯光的一个反光，这有点曝光了，我知道，因为这个它很白，我的背景很黑，然后环境光这个样子，然后再到头上这个地方，它透明件或者里面的这个漆面把控的还是比较好的一个状态，我个人说还是很满意了。这个就是他们变形好的一个球形台啊，你说这个不是球，对，拔了以后它就是一个球了啊，开个玩笑。然后再到这个地方，大家会发现一个问题，这点我要说一下。我发现它的这个小金小白，它们配件是一大堆，对吧？我变形的时候，包括把它两边的这个流苏都取下来，然后再变成这个样子。看一下侧面，中间是一个镂空的状态，再到之前啪啪这个地方，啪啪它是送了一堆金币，一个蛋，它是可以完美收纳在里面的，包括我现在你看收纳起来，两边一扣拢，里面是很充盈的一个状态。那就是现在它小轻已经变好了，但是里面是中空的，但是配件这么多，你没办法全部进行一个收纳，现在扣死了。你可以放进去的东西可能就一个团扇，伞要装进去装不进去，所以在临界收纳这一块的话，这一次的设计，可能对于它完整形态的样式来说，可能有点庸杂。你整体来看的话，它可以是个很漂亮的小蛇啊。但是你说到手的一个感觉的话，它的感觉因为有漆面的这么一个加载，啪啪这边的话，它的表面漆面是一个橙金色，然后金色是金色，然后这些是橙金色，红色也是，红色这儿红色白色有个漆面，再到小青小白这边，它整个这么一个大块，大家可以看到漆面它是有个非常大的进步的。我说过啊，我和他们商量过，就是说你们喷这个金色漆，这里应该是没有喷补土，所以看起来会有一种零件被咬了的感觉，但是这个地方有喷补土。然后再到小白、小青，这一次他们的一个表面漆面做的是我觉得是非常漂亮的。你要拿你家一个任意一个东西告诉我，我们漆面做了升级，我成品模型最严厉的漆面的父亲，然后看了以后，其实这一次的表现让我感觉很舒服，透明件也更加透了。整体的一个造型也更加舒服，包括这一次的包装也换了个全新的样式。至于这个原子核方面的话，也是没有任何变动，非常通透的一个样子，很漂亮的状态，每个地方可以相互拼接。你包括把小球这么放进去的这么一个状态也非常的好而且松动你谈不上特别松动。OK， 那这个就是原子核加新出的小青和小白的一个把玩体验和测评分享。这边的话，如果你不是非常介意它的多余的这个零件的一个收纳庸杂的问题，并且喜欢场景的一个搭配，就是说如果你把它收成球，那这些东西基本会处于一个不太用得到的一个状况。但如果你不把它变成球，把它展示出来做一个展品，然后放进你的模型柜，其实效果很好，并且把玩性很高，很可爱的小东西啊。所以大家能够让它不成球就不成球，变形只是一个玩法。当然友商那边也差不多啊。OK， 那本期视频到这个地方结束。如果有任何问题、建议或者意见，都可以在评论区或者弹幕和我分享，我都会一一回复。希望每一个玩具都能成为礼物。我是侯金喵，我们下期再见。